入在里面。那我也承认，我们这里给到时间是一个大的方向。我们也希望在未来的说明会，第一个，我希望场数可以增加，同时可以分大小组，有一些对于技术方面的，我们可以找一些技术人员来谈这些请教。这个我们可以分大小组，不一定说每次很多人这样的话，大家发言意见下来，那对于我们比较不容易深入的讨论。所以我们想说，第一个可以分场次，然后不同的性质。那同时我们也希望说，在开会的时候，让大家有充分的资料，这样子的话，才能够提供更好的意见。另外，刚才提到这个规划到底是怎么样？基本上，这个的规划将来的经济针对游乐区，大的公共设施由旅游局这边来做，不管是造林基本的设施来做，可是最小的分项也有可能跟其他合作，就是未来要有营运的一个部分。所以这些如果说刚才李老师说这个经费多少，现在我们看一下，看他们规划出来了以后，我们再来看。当然，有很多人觉得说，这种是不是可以委外或者怎么样，这些都可以在规划上做建议。有时候不好意思比如说旅游局规定愿意经营，可是我们会请他就是台长，他们两个会都在讲说，最好是别人在经营。可是有时候有些问题明明知道不会赚钱，要规定政府该做的还是要做。所以我先说了这个话，就是说，我们看到今天这个地方叫你这个游乐区，你这种可以将来要讨论，将来你感受到的这个游乐地方其实不是我们希望它是一个保育区，维护国土又能够提供国人好的生活的品质，加上环境的节能减碳各方面的改善。所以多功能的是我们的目标，但是在今天的规划中间，原来的规划还把它摆在，因为福州的农业生产非常漂亮、非常好，且多样，曾经把它列为农业生产的一个题。今天我们看已经做调整，所以未来我想说，我们的说明会可以应该更多的讨论，更专业、更深入。但是我们也对于在地人相信他们关心的问题，我希望说刚才从简上提到，现在的很多当中，旅游局不是我们可以理解的方式，未来周边的环境，你不能说到像我们现在一个地方，你的家里很漂亮，出门就一大在那边，所以周边的环境搭配，我想跟县政府这边也可以做有配合。今天无论如何，这个非常多的宝贵意见特别是在水的问题还有保育上面的概念，我想我们一定会纳入你们的规划。未来在做说明会的时候，希望能够更深入，在某些方面有更多的指教。那今天非常谢谢各位来，我想下次的时候再欢迎各位再主持。